各位专路谈股的铁粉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今天的会员专享视频，我是专路。那从今天开始呢，我们将开启一个新的系列的视频讲解。今天的第一讲呢，我们来学习如何从乱枪打鸟到精确制导，构建您的智能交易中枢啊。那这一次呢，我们的系列课程主题呢是散户突围战啊，现代股市协同作战体系。那如何去建立我们的智能交易的中枢？今天呢，我们通过具体的一些案例来讲解一下。那首先呢，我们要知道这一次的课程一共是3讲第一讲是今天的视频，后面呢大家继续关注咱们的频道会员铁粉视频，还会有第2讲和第3讲。那关于第一讲呢，我来详细讲一下2个内容。第一个呢，我们是把截止到本周周三美股的最新走势关于我们的大盘和热点的特斯拉、英伟达来简单的复盘一下。然后呢，我们再来讲解如何构建自己的智能交易中枢体系。那首先呢，我们要看一下纳指，它在今天出现了一个射击之星这个呢并不意外，因为呢我们之前就聊到过，它其实在前一波的上涨已经是出现了一个高位的超买震荡尤其是14天的 RSI， 它呢一直在70之上最近2天 RSI 的数值呢已经是破了70了。那这种呢属于短线的左侧的减仓卖法我们也不断提醒。那很多人说如果我有底仓很低可不可以继续等仍然是可以不过我们必须提醒一下，因为今天不只是纳指下跌了 1.4%， 今天呢是市场有一个美债的一个问题吧，导致呢空方呢开始慢慢的变强。这样的话呢，3大指数集体下跌呢都是超过 1% 的。如果说你的仓位很低暂时不卖不减也可以，但如果接下来空方继续占优的话，一定要小心因为有时确实也会出现如果你这个股市很牛这种单日的下跌随后2到3天很快就大阳线呢缺口再涨回去也是有的那我们这一轮呢提醒大家，如果是买的比较晚的仓位，尤其是中美联合声明之后暴涨之后的追的仓位要注意减。一个是5月14号咱们的读宝奇兵有一个 AI 预测大模型对大盘的一个变盘，包括5月19号这2天呢都是提醒你短线有些股票的一些短炒的仓位，追高的仓位是可以卖的这个很清楚。所以这一轮呢读宝奇兵还是非常的准确。那我们就来看一下第2个因为刚才我们用的是 AI 的这种大盘的一种效果，但如果说我们用云版软件最经典的趋势网其实也是这2天明确的告诉我们，纳指呢它是有短期走弱2天了，不是说今天刚出的昨天我直播也讲了。那这个就提醒我们，为什么说以前我们讲趋势的分布建仓和分布离场，也就是说如果你有这种成功的低位反弹建仓，以及这种中间的反转红柱穿紫线的加仓，这2个仓位呢不要轻易的卖。但是如果在中途的，比如说我在绿柱翻红买的仓位，那么红柱翻绿是可以随时跑的。后面如果它没有走坏的话，它中期趋势继续保持向上，绿柱可能很快就翻红，那这里买进这里卖出的仓位可以再买再卖一旦它一口气走坏的话，那我们后面也要把我们的低位的仓位去卖掉这个是要边走边看的。那英伟达呢，其实在今天呢也是出现了一个长长的上影线，最高冲到137那它还是没有过掉135这个筹码，而更高的一个筹码是140140.4 135这2个筹码很明显更强的是135。当然我们也讲过说它可能会冲一下140，但是RSI 的超买
包括今天的射击执行放量，都说明啊，这个卖方在今天增加，很多人也是套利的，因为市场有一些空方的消息。那同样道理，英伟达也是如此，它的这个龙王模板也是连续2天红柱变绿，短期走弱，对吧？当然了，如果你说中期思维买的很低，那中期趋势没变，对吧？6彩神龙红柱仍然高于50，还是比较强的。再来看一下特斯拉，特斯拉就更清楚了啊。特斯拉呢，这轮咱们是讲得很清楚。昨天这个射击之星也谈到卖盘在增加，虽然还在涨，对吧？所以我们谈到了它的一个短线风险啊，不管是 RSI 高啊，还是跌破5天均线呢啊。当然了，今天跌了2.68%，不算很惨，但是要注意啊，短线它跟大盘都要注意会不会继续啊，这是个问题啊，因为毕竟一直没怎么调。那当然有的股民说我想低吸，那低吸的第一个相对的可以伏击的较为安全的区域，我觉得是缺口区，就是307到311.5啊，大家要注意。那相比之下，特斯拉也是一样，对吧？不管是你的反弹还是反转，还是回调之后的反攻，那这种绿柱你要发现它短期走弱。变薄，你卖的只能是你第3次绿变红这个位置，可能在280、290追的位置，而你在这种270反转、220、230低吸的这2个位置啊，反弹低吸和反转加仓这2个不要轻易卖，要等它大盘真正很差，包括特斯拉也明显走坏，才能去全部清掉。这个就是我们说的什么叫做分布的一个建仓体系，不是。就是你只有买卖，只有 all in all out， 对吧？那其实它的龙王模板，你要中期趋势很明显啊，子线仍然向上，它的6彩神龙红柱1、2、3、4、5、6、7、8这8天红柱仍然高于50啊，对不对？那我们就接下来聊第2个话题，我们最近一直聊啊，通过最近的这个印巴的空战，5月7号，我们发现了啊。真正的现代化的这个作战体系，不是靠单挑，不是说阵风战机弱于歼十，歼十顶多参数3代半啊，阵风呢号称4代半，欧洲最强战机。那为什么他们俩一打，他输了呢？本身他们俩这次互相都看不到对方，但是呢阵风的战机在没有飞出印度边境。就先被呢红旗9防空系统它给发现了，因为它的雷达功率比较大，看得比较远，但是它的地对空不好打。那这个时候把数据呢就分享给预警机以及分享给歼十 C， 然后在继续的这种相互的逼近过程中预警机持续进行电子压制和制导，然后呢这个歼十 C 最终把这个导弹打了出去那个霹雳15呢空中导弹最终击落了阵风。这个原理不是靠2个战机的单挑，而是靠一个数据链的共享协同作战体系。所以说我们知道要通过一个工具去发现机会，然后要通过工具和体系去锁定目标，然后去精确制导预判未来，最终是一个精确打击。所以我们去想一下，从这个地对空的这种防空系统到我们说的预警机，到歼十 C， 到这个霹雳15的空中2次发动，它这个空导弹也有雷达。所以说我们去想一下一个真正的最终的这种情况，比较复杂的现代化股市交易跟现代化股市战争是一样的就是你不可能靠单一的武器、单一的这种知识去打败别人所以为什么我们在2到3周前咱们的频道下面有一些粉丝就是说我可以告诉所有坚持重仓看好特斯拉的人这几天是最后的逃命机会。那为什么他会做出这样的判断？就因为他也懂，比如说我这是反弹高点美国的整个经济和科技的什么中长期趋势衰败，就是它这个趋势确实是不好，但你看你中长期趋势不好，不代表中短期不会涨，对吧？所以包括他还认为这个特斯拉的基本面不好，财报不好然后还说特斯拉什么 FSD 机器人有希望，
这个是没戏的，就是他都懂，但是只懂单一，比如基本面就单懂财报，不看马斯克，不看未来，不看潜力，不看成长，对吧？你对特斯拉的价值难道只看财报吗？不可能吧。第二个，你对这个趋势基本面你对趋势技术面只看中长期，中短期不看，这都是问题。所以为什么本次特斯拉暴涨之前有人空仓，有人说双顶，就是当你用单一的知识体系和单一的武器，很难在这个股市当中成功它不像说行情特别明确的时候，就是单边牛市，那用啥都行，用5天均线也能赚，对吧？你用啥不赚钱那单边牛市，天天咱们在去年前年好的时候，你只要买了英伟达，怎么买都行，买完就涨，它翻10倍2年翻10倍，是不是？所以那个时候你会说我就用5天均线也赚钱，那肯定赚我就看财报，对当时财报出一次报一次，出一次报一次，但是最后财报开始不能报了，对不对？就是你单一肯定是不行的，不是只针对基本面，技术面一些软件工具也是一个道理。因为任何指标、任何工具，它不可能100%，它只能在某个决策和某个方面是比较有优点的，它一定有缺点，这是必然的但是如果能打成团队，打成一个系统，进行数据链共享，对，你看趋势我看超买超卖我提供筹码主力支撑，我提供时间预警，我提供牛股基因，我提供它的盘中的机构的这种情况，那你想想，你就是一个股市特工，你才能成功突围。现在的股市情况，普通股民越来越难赚钱，现在是机构内卷时代，数据链破壁行动怎么破壁？你看一下咱们的超级粉丝不问亚巴怎么说的，以前没有红利乱炒，在红利学了6个月，标准 AI 超级机构，对吧？不再乱炒，是不是？包括说了吧，没有认知和学习，韭菜任人收割。为什么？其实我们不仅仅是知识工具的问题，更多是一个建立体系的问题。好多股民人家可能懂得知识和工具没那么多，但人家有体系也行。你比如说，我建议是大家应该觉醒，想办法尽早建立你的智能交易中枢，这样的话你才可能给自己一个明确的什么数据链联盟，对吧？趋势分析、价值分析、时空预测、机构探测、分仓交易、牛股基因，你必须得清楚，要不然的话你没法构建。你没法构建的话，你总是老是盲人摸象今天看到象腿觉得象是长圆柱形的，明天看到耳朵是一个叶子型的，就是你总是盲人摸象有时对，有时不对，有时准，有时不准。准不准已经没有意义了，关键是你的策略、你的体系。那如何那如何构建我们的智能交易中枢呢？我们今天呢给大家举一些例子。我们在分析决策上不可能不看大盘，不可能不看中长期，肯定是要结合自己的交易。比如说你做短线的，一定是中长短都看；你做中长期的，一般短期它很少会对你有很大影响。但如果短期的趋势导致中长期变化，这时你再看，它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去想，为什么我们说最近给大家讲数据链共享协同作战体系呢？云版是27年的经典，能看趋势，能看资金，看筹码，看阻力，看支撑看预警，什么都有，很强大，对吧？然后金牛是我们最新推出的，在去年一个帮你锁定牛股的基因那你能发现牛刀小试大牛有形包括金牛送福，对吧？多宝利剑呢，它里面能够精确指导为什么这个位置天外飞仙买盘很多，为什么这个位置天线拐头向上买盘巨大，你都应该出手，对吧？为什么有些位置你要想盘中买的更精确，30分钟图可以发现牛叉 AI 聪明资金这个位置进场，这就是一个典型的协同作战体系。当你有了智能交易中枢
啊，大盘呢、基本面呢都看完之后，再去到图表这边去详细的有一个协同作战，而不是单独看一个财报啊，单独看个新闻呐，就是所以很多股民为什么我们讲叫行家一出手就知有没有，有的股民你跟他一聊，他跟你聊的就是新闻，聊的就是一个，他不会给你聊一个体系。所以红利的现代化交易协同作战体系，它是一个数据链共享为基础，对吧？云版里面有很强大，给你先来一个整体的扫描，然后看看有没有基因有牛股基因，再看一看哪里有一些明确的透视，发现买盘卖盘，加上天外飞仙。如果想更加精准的短线交易，那就可以看30分钟图，这样的话就是静动结合。如果你根本不需要强点，那根本用不上30分钟。如果你正好今天非要通过一些分析决定我这里该卖了，那我想盘中买卖的更加精准，可以用30分钟图去探测超级机构到底有没有明确的进场，有没有离场，这样的话就可以了。接下来我们来举一个例子，最新的，比如说纳指，我们通过云版软件分析 RSI 超买基础知识涉及执行，对吧？德宝奇兵一看时间上最近5月14、19有这个变盘，我建议你们减仓，对吧？短线的包括是比较高的仓位追进的，但是你通过交易体系会发现，你龙王模板一看，如果你是这种反弹低吸的，那不会因为这2天全卖，这种位置的反转的仓位也不会因为这2天怕得要死。但是如果你是这种绿变红买的，那么红变绿可以卖，这样的话后面如果绿变红，我可以再把它买回来。但是底仓和这个反转仓先不要着急，因为你还不知道6、7月份这个美债的问题和这个对等关税90天结束的问题会不会真正引发股市危险。如果没有，甚至美联储后面还能够降息，那科技股可能会迎来超级牛市，也不是没有可能的。就是我们永远是边走边看，不要老是一根筋自己预测完之后就不能够改变，因为我们都是要顺势而为的嘛。这个顺势顺的是市场，顺的是趋势，趋势不仅包含短期趋势，也包含中期趋势和长期趋势，一定是综合的体系。那你就要分仓交易，不能老是一根筋。因为如果我举个例子，你这边底仓全卖了，万一后面调了3、5天又涨，甚至真的走好有大牛市，那你这个底仓就太可惜了。因为人都不可能一下子把未来的几个月几年全都猜到，谁都不可能。巴菲特、索罗斯随便挑人也不可能把这个东西说明白，哪怕你现在有多厉害都不可能同样道理，你看个股特斯拉也是，对吧？你这里是低吸的，这里是反转的，这里是追涨的，那追涨的可以卖掉，后面可以再买回来。如果彻底走坏，那我就出来，对吧？很清楚，就是我们一定要明白。但你说吕老师，那我非要3者都买，不用。如果你3者都有，你就按照做；如果你有其中一个，你要明白你是什么情况。人就怕没有自知之明，你没搞清楚你是什么情况，然后脑子里全是幻想和自己那种非常固执的想法。那同样道理，特斯拉我们这2天看到了吧，对吧？昨天5月20号咱们谈到，你射击之星碰到天线买卖盘对比明显卖盘很多了。之前的几天买盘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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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前面5天每天都是买盘多。为什么5月20号它涨高开冲高，射击之星反倒卖盘多，就已经说明这2天短线套利的人开始增加，分歧变大了，对不对我昨天录的视频你们去看一下，对吧？那今天跌很正常，今天的卖盘更多，卖盘今天得超过60%，对吧？这个就更加明白，这2天容易产生股价下跌，很正常。反过来说，你特斯拉的 AI 金牛，我们在3月12号这天，股价跌到210，涨到240，这里显示金牛送福和牛刀小试。在3月15号、14号出现大牛有形，第一波拉上去，后面反复震荡，到今年的4月25号再次出现
牛刀小试。这样的话，我就给你复盘了。哦，原来我们的基因不是一天出现，我们在大跌之后，3月12号一天出2个牛，3月15号有一个大牛，这样3牛鼎立，大底就完事儿了，就确认了。然后在4月25号又给了你一个启动的牛刀小试，你看，就这么清楚。它不是就是一天，也不是咱们就看这一下，咱一定要把整个东西全看着，这整个底部是很复杂的。对不对？你有多次机会，你说你3月12号、15号买，不可以吗？就低，你要这里买的，你说你现在用卖吗？肯定不用卖。但如果你是这个红色的进攻 K 线之后追的这2天，你是可以小心的，因为你不好说，对吧？同样道理，那如果你想抓得很细，你看5月7号，它有一个回调前面，对吧？那你前面回调了几天之后，你这里在5月7号的下午3点，这里30分钟图。超级机构探测神器，它的这个牛叉买点呢，久维共振呢 ，AI 聪明资金呢，到后面还有机构活跃度，这都可以买的，对吧？反过来，我们有些时候冲高，你会发现有些位置，同样道理，它会出现什么？哎 ，AI 机构活跃度提醒你文字啊，那涨这么高，出现红色的 AI， 不是绿色的，绿色的 AI 在底部是机构的。建仓涨得比较高了，阶段性的，你想跑得快，在分钟图上这一波短线，人家提醒你分钟图强点卖啊，你强点卖，这个位置出现294，这个是墓碑石射击之星 AI 的红色文字，代表机构大量出逃，那这段短期先调了一下，哎，这样的话就完美了，这就是一个体系，从云板啊到大盘，到分仓，到趋势王龙王模板，再到金牛。多宝利剑，再到我们的机构探测神器，这样才是一个完美的体系。所以你看，你构建你的智能交易中枢，不是说我这个成交量、RSI 这种经典的趋势我就不看了，它是得看，但你不能光看那个。所以很多股民就说：“哎，老师怎么总讲这些？”不是我总讲，是因为平时你可能是以前的思维。不是说我不想讲 K 线这些 ，K 线不能解决全部问题，每个人的需求不一样。如果你有这个需求，这个是需要的。当然，如果你没这个需求，你可以不要，但有些时候你肯定需要。所以它一个全套的，从乱枪打鸟，很多股民现在还是乱枪打鸟，你没体系，这儿崩一枪，那儿崩一枪，你没有一个全套体系，一个明显的散户突围，你需要特工的思维和特工的装备，有探照灯，有冲锋枪。有手枪，有防弹衣，有照明弹，有手雷，还有这个医疗用品，对吧？还有这个雷达，还有呼叫体系，甚至还有战友。所以后面我们还有第2讲、第3讲都会讲，大家别忘了关注我们的铁粉视频。今天的铁粉视频呢就到这里，别忘了后面还有第2讲、第3讲。如果你是铁粉，但是你还从来没有体验过咱们的夺宝奇兵里面的3个板块：超级云脑、夺宝利剑和 AI 预测，强烈推荐你点击评论区置顶链接来免费报名体验，铁粉可以报名体验30天。